小鸭子，小鸭子，你怎么不开心了呢？我找不到妈妈了，那我送你去找妈妈吧。小朋友，谢谢你。小兔子，小兔子，你怎么不开心了呢？我找不到回家的路了，那我送你回家吧。谢谢你，谢谢你。小鱼，小鱼，你又是怎么了？我离开大海太久，快不能呼吸了。那你快到我的车上来吧。谢谢你，小朋友。拜拜，甜甜圈，珍珠奶茶方便面，火锅米饭大盘鸡。姐姐，这些好吃的你都不要了？拿走拿走，别客气。太好了，拿走了哈。妈妈，我的好吃的呢？不是你说的不要了吗？都让你弟弟拿走了。不是的，我刚才唱歌呢。弟弟，你快把好吃的还给我，我都吃完了。哎呦我的妈！
小朋友小孩子不能吃太甜的东西，对牙齿不好，拿来给我吃吧。爷爷快来呀，臭僵尸要抢我的蜂蜜吃。敢抢我孙子的蜂蜜，找打。哎呦，这个老头子下手可真狠。小朋友，这个蛋糕太大了，你一个人吃不了，我帮你吃点吧。爸爸快来呀，臭僵尸要抢我的蛋糕吃。敢抢我女儿的蛋糕，看我不打你。这个爸爸好凶，我还是走吧。小朋友，把你的火腿给我，我帮你剥开。妈妈妈妈你快来，臭僵尸要抢我的火腿吃。敢抢我儿子的火腿，让你尝尝我的厉害。这个妈妈比男人还要厉害，我惹不起，赶紧跑。你抹粥，我不走。你抹粥，我不走。你抹粥，我不走。